上讲说到了，没有伯乐就没有千里马，但是我们发现，哎，伯乐就非常少。他为什么伯乐比较少呢？我们给大家讲讲这原因啊。这个叫做为什么伯乐比较少的管理学原因，其他原因我们不分析，我们只分析管理学原因。给大家讲一个亲身的例子。研究传统文化有四条路，这四条路呢，想跟大家分享。我们的好多例子是在四条路中来的，咱们顺道讲讲研究传统文化的四条路。哪四条路呢？佛家讲真正的修炼有四种方法，叫信、解、行、正。信悟、解悟、行悟、正悟。啥叫信悟？信悟就是用信仰、信念来指导你的学习和生活。知识和概念有关，智慧和信念有关。我们生活当中很多最重要的东西，我们都相信我们知道，其实你并不知道，或者你说不出来。但你说不出来没关系，只要你相信你知道就可以。比如真诚、爱、友谊、信任、理解、正义、忠诚，这些东西谁能给做个具体的定义？我们说不出来。但虽然你说不出来，你相信你知道，而且你相信你在那么做，这就叫信悟。只要你相信了，你就能做好。吾欲人斯人至矣，当你朝着好人方向努力的时候，你就是一个好人，这种努力就代表你是好人。他跟你说得出来说不出来无关。所以我们告诉大家有两种学习，一种叫信念学习，一种叫概念学习。我们的高等教育特别突出的叫概念学习，一天到晚做分析、做条文、做比较、做模型，这个意义不大。我们需要做的是信念学习。而且大家看看那些成功的人，真正支持这些成功的人的是信念，是在某些领域中的一些坚定的信念。所以这叫信悟。我们要懂得信念学习。学习最重要的是改变你的价值观体系，增加你对一些最基本常识的信念。信悟是第一层。什么叫解悟？带着问题来学习，带着问题去生活，带着问题找答案。管理学讲找到正确的问题是解决问题的一半。我们很多人根本就找不到自己正确的问题。你说你有问题，问题在哪儿？不知道。我们企业有问题，问题在哪儿？不知道，或说不清。所以解悟就是指能找到正确的问题，带着问题找答案，你的学习效率就会高，学习成果就会丰厚。第三个叫行悟，这个最难做到。知得一丈不如行得一寸，你只有再多道理你不能做到等于白搭。所以行悟就是知道了之后按你知道的事情去做，这个就了不起。哎，所以大家看唐三藏了不起啊。唐三藏历史上有这人，玄奘法师，河南偃师人，俗家名字叫陈辉，立志要去西天取经。所有人都觉得万里之遥，你怎么去？人，你知道玄奘法师怎么去？第一，为了练习走路，日行百里，每天风吹日晒雨淋，不管今天身体怎么样，今天要走够100里来回，为了锻炼自己身体。大冷天儿，那法师发着烧，三十几度的体温，对吧？38、39度、40度的体温，高烧成那样，水米不打牙，人家都得日行百里。第二件事更了不起，有人说去西天取经，去灵山拜佛，要过大沙漠。没有食物，没有水，你怎么办？法师说，我练不吃东西不喝水，从一天练到五天，从五天练到十天，人家可以十天不吃东西不喝水，日行百里。有了这个决心才修成正果。哎，所以很多事情并不是因为我们没有条件，而是因为你没有决心。下决心最重要。哎，这个术语叫发心。所以行悟就是下决心去行动，保持信仰，坚持行动，带着问题用亲身去验证观察眼前的生活。这是我们对国学的理解。所以你看我们讲传统文化它是走正悟的路线，我要给大家讲些身边的例子来验证古人的例子。所以关于伯乐这问题，我们准备了古人的一个例子，解悟的例子，也古人准备了一个今天的例子，正悟的例子。先讲正悟的例子啊。我在大学里教书，亲眼看过大学这样的情况。一个伯乐老爷子，哎，有眼光，有胸怀，有境界，亲手培养一个千里马。小伙子30岁刚出头，有才华，有能力，千里马呀，博士研究生。
老爷子怎么培养的？国际学术会议自己不参加，让学生参加；发言自己不发言，让学生发言；学术论文自己署名在后，学生署名在前；科研经费自己不要，给博士。在这种力捧之下，又有草料，又有草原，又有鞭子，又有对手，一个千里马产生了，一颗学术新星冉冉升起，领导跟群众热烈鼓掌，这就是千里马呀。最后呢，领导发现，嘿，他是千里马，好了。科研项目给千里马，学术研究给千里马，国际交流让千里马去。就领导一商量说，那个我们就这一个学科实验室应该给千里马。有人说学科实验室在老教授那儿呢，大家一商量，这老爷子这么大岁数，他能干什么？什么都干不了。好了，实验室也给千里马，把实验室给千里马了。最后你这老教授自己培养一个千里马，自己落到什么地步？落到连办公室都没有的地步，上网只能到图书馆去上网。老爷子高风亮节呀，老爷子说，长江水后浪推前浪，前浪就得让后浪才能上，我就让了，让年轻人上吧。老爷子这么想，但你知道周围老师们怎么说？老师们说，哥哥兄弟你们看见吗？这就是传说中的教会徒弟饿死师傅。所以老师们就达成共识，咱们培养学生千万不要培养同领域比自己强的学生，他真顶死你啊。所以你知道为什么中国没有伯乐？伯乐都被饿死了，没饿死的不敢当伯乐了，都争当千里马。伯乐一辈子就发现一匹千里马，就是自己。当伯乐不快乐，当伯乐没前途，当伯乐要饿死，谁愿意当伯乐？没有伯乐就没有千里马。所以我们给大家一个古代的例子，春秋年间，山东齐国有个高人齐桓公。齐桓公这个人能力一般，长相一般，人品很差，贪财好色，但他就有一个优点，重用人才，会带队伍，靠这个成为春秋五霸之一啊。所以只要你重用人才，会带队伍，你的其他优点就被弥补了。在齐桓公重用一个人才，重用的是谁呢？管仲。史书上记载，管仲辅保齐桓公，九合诸侯，一匡天下，称霸中原，人的企业做到了排行榜 number one。 但神奇的就是，管仲每次为公司做完贡献，齐桓公第一个表扬的不是管仲，居然不是，第二个居然也不是，谁呢？第一个表扬鼓励的，第一个给重奖的是管仲的启蒙老师，说谢谢你为国家培养人才，要没有你就没有我们参天大树。第二个奖励的中奖的是谁呢？是人力资源部推荐管仲、发现管仲那个人，说谢谢你为国家发现人才。第三个才奖励管仲，300万，哥仨一人100万。那齐国老百姓就发现一个问题，我们自己不拉车没关系，拉找一匹拉车的马，我们过得跟他一样好，我们自己没能力没关系，发现一个人才我们过得一样好。所以齐国老百姓找人才就跟找宝一样，你要有点才华，走在街上人人跟你鞠躬，个个跟你交朋友，齐国人才辈出，于是就称霸天下。所以我们提醒大家，搞管理各位记住一句话，不要让沉默的人寂寞，不要让伯乐不快乐。你要让沉默的人寂寞了，事业就失去了动力，你要让伯乐不快乐，我们的前进就失去了人才。这是我们对伯乐的基本理解。成全一个千里马，草原、草料、鞭子、对手，最重要的是伯乐。但是培养伯乐、发现伯乐，那是需要政策环境，需要胸怀和引导的。那有了伯乐之后呢，我们就开始有千里马了。但想提醒大家，千里马它自有千里马的问题。千里马什么问题呢？我给大家准备了一个案例，大家来想一想千里马的问题，千里马培养过程中遇到的问题。在座各位肯定有很多人会下象棋，我想请大家对比国际象棋和中国象棋。大家注意，首先我想请大家对比的是国际象棋和中国象棋中的卒。中国象棋对卒的规则设计是什么？只能往前不能往后，一线员工只能往前冲不能后退，而且两个术语，第一叫闲棋烂吃卒，没什么事说我吃你个卒，对哥对面哥说有的是吃吧，随便。第二是落底没有用，小卒一拱到底，说真害事，说哥们儿你把我卒吃了吧，
那哥们说我才不吃呢，就不吃。这叫什么？一线员工的成长路径是没有设计过，就让他玩命干工作，玩命干工作，没事干，多余把你给开了，把你给宰了，等工作完成了也多余，也把你给宰了，对吧？不注重职业生涯设计，不关注他的未来，不注重人才设计提升培养，这是不对的。大家看国际象棋，这点值得我们佩服。他这卒拱到最底线之后，有重要的规则叫做落底生后。只要你拱到底线完成任务，你就是棋盘上最牛的一个子。哪怕你是一线员工，只要完成任务，我就给你提拔，给你待遇。所以我们想告诉大家，人才是培养出来的，你必须要有一个很好的培养路径，年轻人得一点一点慢慢的提升培养，对吧？你看诸葛亮培养姜维，姜维就是曹魏政权那个筛选过后被那个清理出去的一个那个二流人才，但是被诸葛亮培养出来了。哎，所以在象棋当中，通过卒，我们告诉大家，对员工要注重培养，要给设计成长路径，别需要就用，不需要扔一边，这不对。第二个想请大家关注呢，国际象棋这个王旁边有个子叫后，中国象棋里有后吗？没有。后是什么？一把手他老婆。国际象棋的规则就是，你是一把手，你老婆就是天然的领导，第一夫人，能参与国家管理，很多事情总统不出面，就第一夫人出面了。中国象棋里边根本不给老婆留位置，你要当一把手，第一个嘱咐老婆就是没什么事别让我们单位来。为什么呢？因为家庭关系复杂度不一样，外国人家庭关系特别简单，对啊，特别简单，所以他引入家庭关系给管理造成难度不大。中国人的家庭关系知道有多复杂吗？你把七大姑八大姨三亲六姑都弄进来，你把小舅子弄进来，这国舅就祸国殃民，你把老婆弄进来，外戚专权，江山变色，对吧？所以汉武帝最后做到什么程度呢？汉武帝自己最心爱的女人钩弋夫人长得特别美，最后生了一个儿子。汉武帝是特别喜欢这个老婆，又特别喜欢这个儿子，但这两件事矛盾。为啥矛盾呢？汉武帝定个规矩，为了防止外戚专权，女人干政，他定的规矩就是儿子要当了皇帝当天，立储的当天，他的亲妈必须自杀，不死不行，必须得死。所以汉武帝痛苦的抉择，我要让我这儿子当了皇帝，我心爱的女人就得死，我让我心爱的女人活着，我这儿子就当不了皇帝。你说在老婆儿子之间，中国男人会选谁？我告诉你，选十次也选儿子。最后汉武帝觉得让我儿子打江山做皇帝。所以呢，钩弋夫人资料记载，汉武帝说你不能活了，走吧。钩弋夫人泪水连连，走了几步回头看汉武帝三次，汉武帝拿袖子把脸挡住了，必须得死。你说不能不杀吗？哎，帝王家里的事情没有感情，只有利益。你不杀他，孩子那么小，老婆这么年轻，你一死，女人一垂帘当政，天下就是舅舅家的天下了，对吧？所以你知道为什么汉代末年所有的高层选皇帝都愿意喜欢小皇帝吗？小皇帝不懂事儿，比较好操纵，咱们好，咱家人说了算。因此中国人特别谨慎，不让家里人参与自己的管理。而且很多家族企业事业一旦做大了，遇到的最大的挑战就是家人关系怎么摆平，对吧？你跟你老婆一起创业，创业事业成功了，你们俩一个一把手，一个二把手，你们俩就开始出争论了，对吧？在家里他把你当成同事，拒之于千里之外，在单位他把你当老婆，随便说随便讲，不拿你当回事，工作就没法管了。所以中国人在引入个人关系进企业当中是非常谨慎的。家族企业重要的一个进步就是用工作关系制度手段代替感情关系。第二个要探讨的问题，第三个探讨的问题最独特，中国象棋帅旁边有个子，这子叫士，国际象棋是没有的。士是什么呢？谋士，摇扇子的人。想告诉大家，中国古人一把手身边最需要的两个人，一个是抡板斧的人，就是李逵，一个是摇扇子的人，就是吴用。你得左有摇扇子的，右有抡板斧的，有了这两个人，你才能打天下。
所以帅旁边要有个士，他就是摇扇子的，车就是抡板斧的。那你说这摇扇子的人你应该怎么管？中国象棋非常了不起，他对我们管摇扇子出主意的参谋人员提出了重要的三原则，就是士的子立三原则。第一，动子叫知士，哪个知？知招的知。他告诉你，出主意的人只能支招，不能拍板，拍板得你一把手来。假如他又支招又拍板，公司是他的还是你的？所以参谋人员、公司顾问、咨询公司身边的专家、谋士、助理、公司的班的成员二把手，他们可以提方案、提建议，但拍板一定得你自己来。这叫下边人谋，领导来断，让他们谋，我们断。这是的第一个原则，只能支招不能拍板，叫知势。第二个原则，势得斜着走，走对角线。整个象棋里边只有势走对角线，而且更要命的是把它对角线画清楚，怕你忘了。你看别的子都不画，就不他画，为什么呢？告诉你，出主意的人不能露正脸，他露了正脸，领导就没脸了。我们想告诉大家，现在有企业有一个大问题，咨询公司帮你做了一个方案，搞执行的时候企业家糊涂，把咨询公司的人都请来，让31岁咨询公司项目经理上来给大家讲方案讲执行，汤汤汤讲完了，小伙子有才华有水平有能力，一张嘴斯蒂格里茨、费尔巴哈、康德、弗雷德里克、泰罗，对吧，马克思韦伯，当当当的人名把大家砸的眼睛都直了。等他讲完之后，群众热烈鼓掌，大家的反应就是人家30多岁就这水平，你看咱们领导班着这几个猪头肉什么能力啊，你这不丢人了吗？所以咨询公司给班子汇报做方案，讲完了就开大会，咱们自己去让咨询公司回酒店就行了，是吧？这叫幕后策划，事要斜着走，出主意的人别露正脸，他对我们领导的威信是一种伤害。假如他露了正脸，公布方案的时候你丢人，执行时你更丢人，大家觉得这方案是人家的不是你的。是最重要的规则第三条，是不出九宫。大家说九宫是什么？指挥部，出主意的人、搞方案的人不让他到一线搞执行。大家记住，搞方案是一个人，搞执行是另一个人，另一拨人。所以大家看到曹操身边出主意的是郭嘉、贾诩、荀攸、荀彧，搞执行的是夏侯惇、夏侯渊、张辽、许褚，这是两拨人，对吧？他为什么要两拨人？道理很简单，出主意有知识、有理论的人，他执行力会有巨大的问题。这个问题集中的表现在中国古代案例马谡失街亭上面。你知道为什么马谡守不住街亭？因为他是专家，他有知识。假如让王平守街亭就守住了，你查三国志，王平是个文盲。那就有一个问题，为什么文盲能做成的事情专家却做不成？我请大家注意我们现在的培训现场，大家看看我们现在培训舞台非常有意思。怎么有意思呢？没钱的人给有钱人讲怎么理财，不炒股的人给炒股的人预测哪只会涨，讲心理学的专家自己心里就有毛病，讲一领导艺术的专家连老婆孩子都领导不了，号称是经济管理学院出来的，你看他那学院既有经济漏洞又有管理问题。中国的很多知识分子特点就是嘴上讲的乌嚷乌嚷的，腿上走的吧唧吧唧的。大家看从古到今做大事的人可能都是乡里出来的土老帽，对吧？文盲，没什么文化，对吧？而真正有知识的人呢，他反而搞不了执行，理论非常高，一打仗就失败。长平之战，对吧？错用了一个知识型的干部，一个专家，最后几十万大军被人家给坑了。马谡失街亭，诸葛亮就因为马谡理论水平高，就让他去，结果马谡就把街亭给丢了。所以我想在人才领域中跟大家探讨一个深刻的问题，专家的执行力。关于专家的执行力呢，我们想讲人做事情的两种模式。专家是另一种模式，所以执行力低，搞实践的人是一种模式，所以你理论水平提不上来。什么叫智慧？在常识性真理面前毫不犹豫，你能坚持吗？你不一定。在追求知识的过程当中，我们可能丢了智慧。你知识越多，最重要的东西坚持的就越不坚决，就是这个道理。尤其是现在的某些高校的知识传授水平，它使得我们
得了知识，丢了智慧，学的越来越多，坚持的越来越少。所以请大家观察一个现象，你问一个幼儿园小朋友说，宝贝儿，一加一等于几，小朋友会灿烂的瞅着你说等于二，会追一句，阿姨你看我聪明吧。你要问一个小学生说，同学，一加一等于几，小孩会鄙视你这问题，切，谁不会呀，等于二呗，垃圾问题。你要问一高中生，同学，一加一等于几，人家不会回答你，人家会愤怒，怎么着，你觉得我缺心眼啊。你要问一个博士说，专家，请问一加一等于几，博士首先会说，嗯，你这个问题问得好，专家都先这么说，先夸你，对吧。你问教授，教授吃饭了吗，教授一乐说，你这个问题问得好。接着博士会把眼睛转向苍茫的远方，他告诉你，这个问题深了，里边有现象学、符号学、认知心理学、发展心理学、进化论，对吧，对称理论，计算机原理，二元制、二进制，对吧。要不然你给我拨20万块钱，咱立个项目，我申请一国家自然科学基金，咱研究一下一加一等于二的哲学问题。哎，这就是专家思维，普通人叫常识思维，我们想的是98%的一般情况，专家讲叫极端思维，他讲的是2%的特例。你问一个普通人，人有几条腿，电视机前的企业家大家想，人有几条腿，想都不想，人有两条腿，对吧。但你问专家说，请问教授，人有几条腿，专家一乐说，你这个问题问得好，说残疾人有一条腿或者没有腿（括弧不含假肢，分号另起一段），畸形的人有两条以上的腿（括弧不含两条）。回答完毕，精细吧，严谨吧，但是他只讲了2%的特例。我们认为98%的人都两条腿，但专家不研究98%。你知道专家为什么不研究98%？告诉大家，我们这些专家原来也是正常的，后来我们当专家了，要创新，要突破，要言前人所未言，要想前人所未想。如果走老路，就是走死路，如果不研究点新的，就没前途。而且现在如果你不另类，对吧，你不独特，你都活不下去。所以我们只好在新领域当中研究2%特例。专家思维叫极端思维，我们不研究2%的特例，我们没法走学术道路。而执行的人呢，干实干的人，大家叫常识思维，我们得就走98%的道路。马谡的问题就在这儿，马谡是个理论专家，他研究的永远是2%的特例。所以诸葛亮告诉马谡，走常识路线，依山傍水，当道扎营，你就赢了第一功。马谡去了就觉得，我要那么办，多没有创新点，多没有突破性，写个论文讲评不上，项目拿不到，杂志发表不了，没有创新点谁理你啊。马谡说，我得不走寻常路，我得来个创新点，与众不同，我得置之死地而后生，引队伍上山，背水一战，结果大败，打了个大败仗。所以我们告诉大家，专家的执行力最大的问题在哪儿？在于他没有常识思维，他会走极端思维。我们身边真的要有一个理论水平特别高的专家，那么我们就请大家注意了，一定得把他到一线去摔打摔打，锻炼锻炼，让他知道常识情况什么样，一般情况什么样，基层一线员工什么样。所以大家想，一个中国孩子，一个中国孩子7岁上学，小学1年级到高中3年级是12年，大学4年16年，研究生3年19年，博士4年23年。一个7岁上学的孩子，每次考试都通过，每次筛选都前几名，每次目标都能顺利达到，他博士毕业的时候正好30岁。这个30岁的男人还没见过实际生活什么样呢，他是靠理论来改造世界，靠那个模型来研究生活的。你想想他的执行力能有多高。所以我们讲，很多专家呀都生活在童话里，生活在梦里，对吧，每天早晨醒来是他梦的开始。因此在人才领域中提醒大家，你身边要有一个理论水平特别高的高人高才，他说的天花乱坠，口若悬河，头头是道。假如他要到你这企业里边来当中层干部，当班子成员的话，您真得先让他到基层锻炼锻炼，对吧。做火腿肠得见过猪，对吧，做菜的得认识庄稼，哎，
这个是必要的，这是也是必须的。所以诸葛亮为什么把马谡给用错了，关键在于诸葛亮在用干部上面，他忽略了极端思维和常识思维这两种人的不同应用领域，所以才有诸葛亮挥泪斩马谡这一节。你说他杀马谡，他为什么要哭？哭得涕泗滂沱的，对吧？用我们现在话说，那哭得满脸都是液体，伤心呢。他为什么要哭？说不舍得，不舍得你就别杀了。说有制度，有制度。关羽花荣到拦曹操，有没有军令状？有，杀没杀？连打都没打，说明还是真要杀。那真要杀，你别哭，不行，还得哭。他为什么要哭着杀马谡呢？这里边有一个重要的人才管理的方法。那么这种方法是什么呢？咱们下一讲讲。圣贤博学精品音响，江洋管理系列，业绩突破，升级自己，完成目标解决法，王挺营销系列，销售人员必修课，营销必修课，营销沙盘名著系列，解析《水浒传》用人策略，智取三国，解析《西游记》团队管理，名师系列，国学之道向历史人物借智慧，企业良性经营，徐阳说法，鬼谷子纵横系列，鬼谷子绝学，鬼谷子纵横智慧，更多影像制品优惠热线4000586500。赵玉平教授，中央电视台百家讲坛主讲人，北京邮电大学教授，山东教育电视台名家论坛主讲人，北京圣贤博学栏目总顾问，北京邮电大学经管学院 EMBA 特聘教授，清华大学、北京大学、复旦大学、浙江大学总裁班，法国雷恩商学院特聘教授。赵玉平教授主要从事国学领导理论、人力资源和中国古代历史人物思想的研究。2009年被媒体评为中国十大国学家，和2010年被评为北京高校管理学精品课程。赵玉平教授的主讲课程包括解读传统文化中的管理智慧，解析《水浒传》用人策略，看西游说团队，三国管理谋略，国学之道向历史人物借智慧等经典课程。2004年3月，清华大学出版社出版专著《比强者更强》。2005年6月，北京大学出版社出版畅销书《梁山政治》。2008年再出版《青梅煮酒论领导》，该书再版12次，入选十大财经畅销书，并且高居榜首。2011年，在央视百家讲坛登坛主讲，向诸葛亮借智慧，跟司马懿学管理，荣获年度百家讲坛收视率第一名宝座，开辟了运用管理学、国学和心理学解读传统经典案例和历史人物的新领域。要想了解国学的真谛，真正的国学家可如何从历史事件和历史人物中学习智慧，请我们关注赵玉平教授的作品。上一集我们讲到了诸葛亮挥泪斩马谡，其实在挥泪斩马谡这件事情上，诸葛亮首先是痛心，痛心的是什么呢？痛心的是自己在人才使用上面由于一时疏忽，把一个士放到了车的位置上，这是不对的。士是不能出九宫的，出主意的人是不能当车来用的。但是马谡真犯错误回来呢，那得杀。我们上一集讲到了涕泗滂沱哭着杀，大家看那个京剧有这一段，失街亭空城计斩马谡，
马玉常回来了，痛哭流涕，求诸葛亮饶了自己。马谡跟诸葛亮关系特别不一般。当年诸葛亮在荆州的时候，四大家族蔡马庞黄，老马的是四大家族的一支。三国志有记载，那叫马氏五常，白眉最良。老马家老大叫马良，兄弟五人，有势力，是诸葛亮的主要支持者和追随者。后来马良跟诸葛亮前后脚参加了刘备的队伍，马良的位置特别高。马良怎么死的呢？火烧连营700里，死在军前，在那个战役中牺牲了。那时候马谡还小，老五最小的一个，年幼的小弟弟马谡就托付给诸葛亮。这小马谡属于吃他们家饭、睡他们家炕、读他们家书、喝他们家水，就这么长大的。名义上是兄弟，情同父子。所以我想请大家注意一个细节：白帝托孤，刘备托了四件事。第一件事，托付李严管军事，诸葛亮管内政，这叫互相牵制，防止一个人造反。会计和出纳不能搞对象，一旦搞对象就得拖出去一个换一个。为什么？互相牵制。第一个托李严，第二个托付的是赵云。赵云白帝托孤的时候，赵子龙是五虎大将里边地位一直比较低的，托孤的时候才是中将，人家的那个黄忠他们都当上将了，赵云地位才是个中将。但是刘备托孤托了一件特殊的事，成都军区卫戍司令交给赵云，一个师的部队就在你手里边，直接归你个人指挥，谁敢造反直接拿下，全家老小性命交给你赵子龙一人。刘备知道赵云忠诚，把赵云搁到制度之外，让他在那起监视作用。第三件事更高明，刘备让诸葛亮表态。怎么让他表态呢？刘备说了，君才十倍曹丕，我而不成器，能辅则辅之，不能辅君可自立。意思就是我这儿子呀，要能当领导就当，要不能当你就来当这领导。刘备这是什么呢？这是逼着孔明当众表态不造反。诸葛亮扑通就跪下，眼泪就下来，说：“臣皆股肱之力，效忠贞之节，继之以死。”翻译成现代汉语就是：“我玩命干，拼是老命，我也得让咱们这个少主当上皇帝，江山永固，国家康宁。”刘备点点头说：“表态好，这一条明天报纸头版，另外今天晚上新闻联播就播啊。”为啥？让他用自己的话锁定自己。这能人和高人不听别人的，就听自己的，丢不起这人呢。你自己表态了，你将来再有风吹草动你怎么办？刘备托孤。第四件事情，刘备给自己的孩子们写了封信。刘备的信写得特别的高明，假如将来我们董事长大病期间要交代这接班人的事儿，也得学刘备。刘备信怎么写？两个部分。第一部分先交代病情，刘备说：“朕初得疾，但下利耳，待不自治，难有今日。”这意思就是我刚得病，就是拉肚子，拉了半年，对吧？我就要死了。刘备特别高明，刘备明白，一把手的病情可以造成天大的政治风暴。你怎么死的？假如你不交代，有人就可以大做文章。万一有人说是诸葛亮下毒呢？证据很好办法，太医院这帮人抓起来挨个打，屈打成招，大家一咬诸葛亮，让咬谁就咬谁。这件事情说小了微不足道，说大了就是惊天动地、腥风血雨。刘备为了防止阴谋家、野心家用自己的病情做文章，所以刘备自己主动的交代病情，说我是拉肚子，这事儿跟饮食无关，身体不行了。接着刘备说，古人讲人过五十不成妖兽，哎，朕有今日，死而无憾。意思就是活到50岁就不算夭折了，我都60多了，皇帝也当过了，天下也纵横过了，死了我也安心。这就是告诉那些阴谋家，别用这事儿做文章，白纸黑字在这写着，你们谁都做不了文章。所以呢，这叫什么呢？接班的时候写遗嘱，先交代病情，再写心情。病情有理有据，心情很坦然，讲完这个别人才不能阴谋，才不能做文章。这是遗嘱第一部分。第二部分，刘备告诉自己儿子说：“勿以善小而不为，勿以恶小而为之。”这句话对教育特别重要。我们中国人有一个观点，行善像埋种子，别看它小，埋下去长成参天大树；作恶像养马，只要它迈出小小的第一步，以后你就管不住它。所以我们要积累自己的善行，就是每天埋种子，要管住自己的恶念，就是一小步都不能迈出去。
你收了500就得收5000，收了5000就有50000，收了50000就5亿，收了5亿就家破人亡。所以呢，刘备告诉孩子们，小事上要多精心。遗嘱写完第5件事，刘备就托付马谡，告诉诸葛亮，马又常言过其实，不可重用。我请大家想一个问题，刘备去世的时候，马谡才是个处级干部，总统去世的时候，政治局委员、国务院总理、中央各部部长，那么多厅局级都不谈，他为什么要谈一个小小的马谡？因为刘备在病床上看出一件事情，诸葛亮要让马谡接班。刘备多有眼光啊，在那个临死之前，他居然就看出这件事，诸葛亮要让马谡接班。刘备告诉诸葛亮，让马谡接你文的班可以，武的班不能让他接，他可以给你做理论接班人，但不能给你做实践接班人，马谡这人搞不了执行。诸葛亮居然把刘备的这遗嘱就给忘了，街亭之战就让马谡去搞执行，马谡就大败了。所以诸葛亮痛哭流涕，第一哭马谡不忍心，第二哭自己犯糊涂，第三哭的是刘备真有眼光。诸葛亮的泪水是很复杂的，但是必须要杀马谡。咱们前面说了，关羽华容道拦曹操，有军令状放人了，杀没杀？连打都没打。所以诸葛亮杀马谡是真要杀。马谡哭着说，丞相，我家里上有老下有小，你杀了我，我才30刚出头，戴罪立功不行吗？我杀了我家里人怎么办？诸葛亮眼泪也下来，诸葛亮说，又长不得不杀你，军令状在此。诸葛亮安排马谡说，你就放心吧，虽然是战斗牺牲，给革命烈士待遇，抚恤金发双份的，住房公积养老保险继续给你交着，单位在北京郊区买别墅，有你们家2套，你就放心吧。在诸葛亮安排马谡的后事，告诉马谡，你放心吧，你的父母就是我的父母，你的孩子就是我的孩子，你的老婆还是你的老婆，你就放心的去吧。推出一刀就给斩了。斩完马谡2个效果，第一，全军感动，说咱们丞相真关心下属；第二，全军胆寒，说别犯错误，犯错误就是死了。大家发现诸葛亮杀一个人，既让人感动又让人害怕，这就是高明的领导。你能既让人爱又让人怕，那你就达到最高境界了。回过头来我们就讲，关羽都没杀，说明军令状是个幌子，那你就别杀了。那不行，一定要杀，杀你就杀吧，你干嘛哭？一定得哭，这叫吊着眼泪杀人，用温柔的手段做冷酷的事情。搞管理一定要这样，不下狠手不行。那我们就讲了，诸葛亮杀马谡，他使用的惩罚的手段，但一个管理者在遇到员工的问题的时候，其实你有4种手段，我们建议大家思考这4种手段。第一种叫法官手段，审判、处罚、维持公正、下狠手处理当事人，这叫法官手段。我们一般最容易想到的是法官手段，但你容易忽略另外3种手段。第二种手段叫教练手段，他犯错误了，你得想想，你不教他，光罚他，他下次还犯错误。因此我们讲当教练不容易，看了犯错误的人不生气，亲自教给他这事应该怎么办，让他下次进步，这才了不起。所以给大家分享一句话，员工犯错误，我们要怎么办？我们要辅导第一次，警告第二次，处罚第三次，这叫第二种方法，叫教练。但这种方法境界还不是最高的，还有2个境界高的。第三种方法叫拉拉队长，这个员工他犯错误，孩子他犯错误，他犯的再多，他的优点也是大多数。我给大家分享一个管理学规律，叫做一个黑点挡住一张白纸。你说一个黑点能挡住一张白纸吗？告诉大家能。你比如说我搁一张白纸，问大家看到什么了，大家说白纸，好，我拿一个笔啪点一黑点，问大家看到什么了，你肯定说黑点。一张白纸，99.999%还是白，就这么一个小黑点，你就看到黑点了。这叫一个黑点挡住一张白纸，一个毛病挡住100个优点，一个缺点挡住100个成绩。当我们看员工的时候，他可能就有一点点小事没做好，你就忽略了所有的优点，对他恨从那个心头起，恶向胆边生，张嘴就骂，举手就打，恨不能把他掐死。
所以我们要控制自己的情绪，不管下边的员工犯多大的错误，你知道人家这一年不容易，没有功劳得有苦劳，没有苦劳得有疲劳，工作不行态度还是好的。而且你记住，干得越多的人毛病越多，漏洞越大，说话越多的人问题越多，就是这个道理。所以当你看到员工有问题的，你能想到先鼓励他的热情，承认他的优点，然后咱们再讲缺点，这就是拉拉队长的水平，这个更了不起。但是最了不起的是第四种，叫志愿者。啥叫志愿者？当员工有问题的时候，我们并不是拍桌子瞪眼睛惩罚他，而是给他提供帮助和支持，用支持的手段来处理员工的问题，那就了不起了。管理有两种手段，北风手段和南风手段。冷酷的手段基于对抗和恐惧，他就算是做到了，心里也恨你。温暖的手段基于自愿和主动，即使这次慢一点，越来越快，而且以后你不在他也能这么做。什么叫志愿者的手段？就是学会用温暖的手段解决眼前的问题。但是在你那么愤怒的情况下，你能想到用温暖的手段，这个特别了不起。一个领导其实有四顶帽子：法官、教练、拉拉队长、志愿者。当你看到眼前的员工有问题的时候，你得静下心来想一想，这个问题你准备戴哪顶帽子去解决。我们所有的领导一天到晚都戴着法官的帽子，拿着大砍刀、冲锋枪，拍桌子瞪眼睛跟人较真，这是不对的，这种管理境界是比较低的。我们提醒大家学会用温暖的手段解决问题。大家看，儒家君子有五德，论语上讲哪五德？温良恭俭让，哪个字排第一？温排第一。所以告诉大家，就算手握真理也不能暴跳如雷，啊，就算你是英雄你也不能瞧不起别人，哎，你也不能瞧不起平凡的老百姓。什么叫高尚？一棵大树低下来向小草致敬，这叫高尚。什么叫卑微？一棵小草摇着头瞅着大树说这傻大个没什么用，这叫卑微，对吧？所以懂得用温暖的手段解决问题，即使你再高也能够低下头来关心别人，这是了不起的管理方法。哎，说到这儿呢，现代管理学就做结论了，说领导工作最核心的东西就是处理人际关系，把人际关系处理好。那我们想给大家讲讲领导工作在处理人际关系当中需要注意哪几个简单的问题啊？告诉大家注意三个问题，用能人你要注意这三个问题，这能人一定能用好。哪三个问题？第一，他背后的关联资源是什么？注意的关联资源。想告诉大家，用人不一定用能力，用他的资源也叫用人。什么是资源？人、财、物、信息、时间，这个资源可用，这人也可以用。第二呢？第二是观察他的行为倾向，就是在某一个领域中他有没有行为习惯。专家在一个领域中一定有行为习惯，一个职业专家在某一个领域中他一定有特殊的职业习惯，你观察他要有这习惯，这人就可用。所以在看能人上面，第一看他的关联资源，第二看他的职业习惯，第三呢？第三看他需求动机，他要的东西能给吗？他想喜欢的东西你有吗？如果你不能给，你没有，那么这人再有本事他不是你的人，再能干不给你干。所以我们只要观察关联资源、职业习惯和激励需求动机，这三条就可以把一个专家、一个能人用得好好的，看得准准的，管得死死的。那这里边呢，给大家准备了一个案例。我的老家河北承德流行河北梆子，这个案例是穆桂英大破天门阵，河北梆子名句。我们讲穆桂英大破天门阵呢，我想一个问题，穆桂英小女孩，800多年前封建社会，男尊女卑呀，穆桂英20多岁小女孩还裹着小脚呢，而且身份又是黑社会女土匪，大宋朝怎么敢把国家民族的命运交给一个黑社会女土匪，对吧？你都甭说800多年的封建社会，就是今天有一个20多岁云南女贩毒分子要带15万人去保卫边疆，打击侵略者，你敢让他去吗？你不敢吧？他要去维护祖国统一，你敢让他去吗？你不敢吧？但是大宋朝就敢让他去，为什么？后来我发现了，这完全是三官大帅杨六郎管理的成功啊！大家分享一下，人家古人怎么搞管理？他为什么杨六郎一定要用穆桂英？杨六郎研究穆桂英了，第一条看他的关联资源，咱们讲的看干部看三条嘛。第一看关联资源，天门阵有一种特殊的东西，毒气，必须要降龙木才能避住。
普天之下只有穆桂英他们家有降龙墓，这叫关联资源独特，这一条够了。第二，看职业习惯，天门阵是阵法，大宋朝是个名将辈出的朝代，大家看中国这古代，大宋朝是名将辈出，有杨家将、岳家将、呼家将，有梁山好汉，有大英雄狄青，有那么多的良将，但宋朝这个朝廷特别奇怪，出良将不打胜仗，出那么多英雄，但都是打败仗出来的英雄，内战内败，外战外败，大打大败，小打小败，为什么？因为有兴趣大家研究一下宋朝的军事管理制度，它设计的不合理，效率太低，所以有英雄没制度照样打败仗，我们得有英雄也得有制度，不能光靠几个英雄管天下，得靠制度管天下，大宋朝有这个问题。当然我们不讲这个问题啊，我们讲杨六郎发现大宋朝有那么多良将，但这些人都不懂阵法，大家不会玩阵法。你别看穆桂英年轻，小女孩，二十刚出头，22岁，但是人家3岁进深山，5岁学艺，一学18年，18年里边就学一门，就学如何阵破阵法，如何斗阵法。那穆桂英那阵法，你知道那习惯熟练程度到什么？熟练到什么程度？小女孩大夏天吃西瓜，吃完了，你看地上吐的籽儿，八卦阵形状的。这叫职业习惯渗透到日常啊，这个了不起啊！所以穆桂英属于关联资源独特，职业习惯到位，两条有了。第三条，研究穆桂英的需求和动机。所以告诉大家，什么叫了解人？了解人的需求动机。什么叫了解干部？了解干部的需求动机。我们研究人一定要从他的需求动机入手，你得看他爱什么。我想告诉大家呢，一个队伍的员工有3种需求。第一个是要喝粥的人，干工作为了温饱，给钱就干，不给钱不干，多给多干，少给少干，这叫要吃粥的人，多数都是这种人，那你就得给他物质。第二种人要喝酒的人，喝酒不光有饭菜啊，咱得有感情，得叫兄弟，得干杯。所以吃粥的人给物质，喝酒的人不光给物质，你得给感情。梁山好汉大多数人都不是要吃粥要喝酒的，你得给感情。第三种人最难管，叫做要喝茶的人。这种人要境界，要自我实现，你得给他平台，给他设备，给他授权，你听他指挥。所以我们队伍当中有要喝粥的人，有要喝酒的人，有要喝茶的人，不同的人你得给不同的东西。明白不了这个你就带不了队伍。杨六郎就回过头来研究穆桂英，穆桂英最大需求是什么？一研究啥眼了？黑社会反朝廷，要造反，扯旗反对统治者。杨六郎必须要开发一个新的需求，然后给予满足。员工开发最重要的是开发的新的需求。杨六郎就开始琢磨了，你说穆桂英小女孩3岁进深山，一待18年，对吧？一旦长得如花似玉，练得刀马纯熟，进入花花世界，面对西单王府井一波又一波迎面走来的帅哥，你说穆桂英最大需求是什么？告诉你，迫切需要找一男朋友，这叫基本人性。杨六郎回头一看，嘿，自己银娃娃一样帅哥儿子杨宗保在这站着呢，不现成的吗？所以杨六郎一直将令派杨宗保去巡山，北地燕山72峰，哪山都不寻，就让他寻木柯寨，这叫送货上门。你缺吧，咱们来了。少年将军杨宗保白马长枪，一马趟翻，围着木柯寨转。山上喽啰兵一看，嘿，这哥们儿好帅呀、啊！报事到后厅，穆桂英正在那读兵书呢。报事的单腿打签说：“启禀穆姑娘，山下有官军巡山，请令定夺，打还是不打？”穆桂英很冷静。告诉大家，人不动感情的时候都是比较冷静的，一会儿就不冷静了。穆桂英说，战场形势复杂，犬牙交错，大宋跟那个辽国开战，我们不趟这浑水，让他们打吧，咱们别理他，一会儿跑累了他就走了。大家想这个问题，穆桂英要不下山跟杨宗保不碰面，两个人不发生感情，他不加入老杨家的杨门女将，大宋朝破不了天门阵，中国历史要朝另一个方向发展呀。关键时刻，这个无名的喽啰兵说了一句改变中国历史的话，这叫小人物改变大历史。你猜喽啰兵说什么？喽啰兵说：“穆姑娘，打
打头那少年将军好帅呀。想告诉大家，什么话改变历史？大道理、标语、口号，那改变不了历史。符合人性、满足需求的话才改变历史，对吧？所以大家看小平同志了不起呀，人家说的话都是改变历史的话，很朴实、很真实，但是也很有高度。这一句话，穆桂英眼睛就亮了。没谈过恋爱的美女怎么舍得错过帅哥呢？穆桂英说：“点对，下山。”回头还嘱咐老王，把数码相机拿上，别忘了带备用电池啊。这叫基本人性，立刻就下山了。下山跟杨宗保就动手打了。大家看那张图，杨宗保怎么打？咬牙切齿拿枪捅人家。大家仔细看人家穆桂英怎么打，枪尖朝后，枪把朝前，很明显就是假打。为啥？怕划伤皮肤啊，都是自己的。那新的问题就出来，大家想，如果杨宗保武功超过孙悟空，坚贞程度超过唐三藏，你说能参加革命吗？告诉你，参加不了。不过大家放心，知子莫如父，杨六郎对杨宗保武功的稀松程度和意志的不坚定程度都有充分的思想准备。所以想告诉大家，用人呢，能用一个人的优点推动工作，这叫水平；你要能用一个人的缺点推动工作，这叫超水平。哎，你想没想过用一个人的缺点把这事儿成全了？就用他稀松薄弱，禁不住诱惑，那真是稀松。人家用棒槌跟他打三招活捉了，真是薄弱。活捉了之后，太阳还没落山呢，俩人洞房了。大家用现在眼光看一看，这是上班时间呢，匪夷所思吧？所以历史背后的真相非常值得我们深思。第二天，艳阳高照，杨宗保回营交令。你看那小伙子脸红红的，眼直直的，走路飘飘的。杨六郎说：“说吧，什么事儿？”哎，杨宗保说：“爹，好事儿。”就把这事说了。杨六郎假装生气，说：“好小子，敢临阵招亲，推出去杀！”大家想，亲爹要杀亲儿子，离谱吧？更离谱的是，你猜怎么杀？说杀也不杀，谁讲情也不放。千岁讲情不放，老母讲情也不放。一天一捆到那儿，一日三餐，又活血又补钙，捆到天黑，解开绑绳，做一足底，整一桑拿，睡到自然醒，第二天接着捆。为啥？就等穆桂英呢，这叫作秀。穆桂英得到消息就急了，单人独骑飞马下山，冲进宋营。一个女土匪来闯营，更牛的是宋营20万兵马没有任何一个人拦挡，而且拐弯处还专门写着路标，说此处通中军大帐，就做个局等他来了。穆桂英进屋扑通就跪了，说杨元帅，求求你别杀我男朋友吧，这是我的初恋呐。穆桂英就糊涂，你不想想他俩什么关系？亲爹跟亲儿的关系，对吧？你跟他怎么关系？才一天的感情，所有的中国儿媳妇儿都担心公公婆婆虐待自己老公和儿子，怎么可能呢？一个他儿子，一个他孙子，他对你不好也不可能对他俩不好，你就放心的回娘家吧，不会有问题的。所以穆桂英就求杨六郎，杨六郎说好吧，那个放人好办，咱俩讲条件吧。穆桂英说好，讲吧，你说怎么讲？杨六郎说，第一，把你家祥龙墓给我，对吧？来个团购价，整个一折怎么样？穆桂英说，算捐赠，我都给你了，我不要了，对吧？啥叫募捐？穆桂英捐赠的叫募捐，都给你了。杨六郎说好。第二，你不是会打阵吗？说着话，杨六郎拿出108个军令状，天门阵108状，108张军令状，你挨个签，要把人头压上，有一阵打不下来，提头来见，你敢不敢压上？穆桂英银牙一咬，说杨元帅，我压上，而且为了让你放心，我不光压上我的人头，我连我爹我娘的人头我都给你压上。大家看看，热恋中的青年男女首先豁出去的就是自己的父母，是吧？这太符合规律了。这个杨六郎一看，这跟赵老师讲课讲的一样，说太好了。这个杨六郎说，第三，先结婚后上战场，销售指标算我们公司的，行不行？穆桂说行，人都是你的，当然行了。所以在盛大婚礼之后才有横扫北国，大破天门阵。这模型叫什么？种下梧桐树，引来凤凰鸟，生出小帅哥，摆平穆桂英。你手里没人想要的东西，谁给你干呀？所以谁高明？杨六郎高明。我们告诉大家，一个英雄的涌现背后一定要有一个高明的领导和一套到位的政策，没有这个高明的领导和到位的政策，一定不会有英雄的。哎，所以我们当领导，你一定要记得，不怕能人给你谈条件，怕他不谈条件；不怕他提要求，怕他不提要求。他要不谈条件不提要求，我们怎么用他？他要谈了条件提了要求，
这个人就能用，这个事儿就能成，这个合作就能搞。哎，这是我们对这个用人的基本理解。我们把英雄笼络了之后呢，面临着一个更深入的问题，就是如何长期合作。咱不能一锤子买卖，咱们必须要有一个长期合作的方法和技巧。那如何使用激励和感情的手段，对吧？沟通的手段，交流的手段，长期合作呢？这里边有一些专门的技巧，我们下讲接着再。